本节目由天成移民留学独家特约播出。哎，你在生活当中，你们家要是吃个炒鸡蛋，那个蛋壳是，我的感觉是，所有蛋壳都留着？不是蛋壳，不是所有蛋壳都留着。那现在呢，我比如说买一盘的鸡蛋30个回来，那我要挑一挑。你自己先过一遍。挑一挑，我要捏一捏，要看一看它的形状啊，它结构长得越漂亮呢，它越牢。哦，有一些鸡蛋长出来，你可能大家没有这个，没有人去观察鸡蛋是什么样的。但有一些鸡蛋呢，它不均匀的。哎，有确实有。哎，它有鸡蛋，有时候也鼓出来一点啊，对，有时候什么样的，它有畸形的。对。那这种呢，鸡蛋呢，它往往什么地方，它的这个结构薄。啊，它结构薄，那你如果看一个很完美鸡蛋，哦，这个亮亮的，然后呢，这个整个非常完美，然后你手一握，你会觉得说这个鸡蛋结实，会有一点感觉的，会很高兴吧？你说发现一个蛋，发现个蛋，然后呢，给它赶紧把那个蛋黄取出来，洗干净，收好。对，然后这样，对，取出来就是把蛋清蛋黄和蛋拿出来，那个要多久才能够肯定用符合你的要求？对，哦，这个呢，就是我现在呢取出来以后，大概要放的晾个两三天，晾两三天，它里面都干了就可以了，对，哎，干了都可以了。那刚刚开始，这个里面还有一个事情，有时候呢，就是说你反向思维。对，刚开始我拿个针筒，从国内带一个针筒，然后呢很粗的针，很粗的，对，然后呢抽，那抽呢很费劲，很费劲。后来呢，你想一想啊，那我为什么不用吹的呢？那你那个孔在蛋上面刻一个孔，大概2毫米的直径。对，两毫米的直径，然后呢你用针筒，细细的一个针筒，你推进去，空气打进去，它就流出来。那个出蛋的那个地方不是很大吗？所以呢，这样子你取一个蛋呢就轻松很多了。对，轻松很多。然后呢，这个蛋呢拿清水洗上两三遍，涮一涮，洗一下，什么东西都不要。我这些蛋呢，全部都没有用这个化学的，化学的东西有用。就是要去内膜，去内膜要用碱性的东西把它腐蚀掉，有机物呢把它腐蚀掉，那它就很干净的，它就不会坏，就不会坏。所以呢，这个东西呢就是用这个，其他东西呢有时候呢你要涂颜色啊什么，那只是为了它这个设计作品的要求。对对对，哎，你看这里摆了几个您的蛋雕的作品哈，我的感觉我都不敢碰它们。哦，这个不会不怕的。你比如说像这个鸵鸟蛋，这是鸵鸟蛋，鸵鸟蛋。我说怎么好大个儿？对，好大个。那它的厚度呢，差不多有2毫米。这一个成年人站上去，它不会破的。真的？这个如果好的话，你成年人你站上去没事的。那它摔在地上会破吗？摔地上，那你就看什么样的地，它会裂。它会裂。2毫米。它会裂。对。2毫米，所以做这样的一个蛋呢，你要花一个月时间，慢慢的去做。对。鸵鸟蛋从哪里来？鸵鸟蛋，这个我们新西兰呢有这个鸵鸟农场。就是人工养殖鸵鸟。然后对，人工养殖鸵鸟，有一个在哈蒙顿大概附近的地方，有一个鸵鸟蛋。然后呢，你周末啊什么，你可以去那里去看，他那里可以提供你鸵鸟皮的这个衣服，鸵鸟肉你可以买回去吃。他说鸵鸟肉挺好吃的，我没吃过。然后呢，这个蛋呢，这里面呢，这样的一个蛋呢，大概平均一升的蛋在里面一升，所以拿出来炒一下呢。他们洋人吃早餐呢，拿去炒一炒呢，然后呢可以供30个人吃早餐。你吃过鸵鸟蛋吗？我也没吃过。我可以拿起来吗？对，可以，没问题。确实感觉好硬哦。很硬。对对，对，确实感觉很硬的。那个薛老师已经在上面已经勾画出了一些东西，正在雕刻的。对。确实很硬哦。对。那这是个什么？这是一个鸭蛋。鸭蛋。对，鸭蛋呢，在这里呢，平常市场上面是很难买到的，那只有一些，有时候有一些这个华人，然后他们有那个养鸭子的农场，对，鸭子的农场的养殖呢，然后他鸭蛋呢，不是一年四季都有的，它到了春天以后，它开始下蛋的时候呢，它可能夏天这一季，对对，然后呢，这个蛋呢是特别的，这个蛋我做完一个以后呢，我后面还想再做呢，做不出来了，它还有点做不出来，这是个弹簧蛋。这是个弹簧蛋，所以呢，这种结构呢，你看它一
经过一种循环的这样刻过去烙过去以后呢，对对对，它就变成一个很有弹性的软的东西了、你看当时硬的，实际上它也是软的。 对，我来看看能不能给我们的观众朋友来展示一下这个蛋是可以动的，就可以大家现在这样的话就可以看得到。 对，轻一点压。对对对，你看薛老师把我一下给压坏了。这个是什么蛋？这也是鸵鸟蛋吧？这也是鸵鸟蛋，这三个都是鸵鸟蛋。啊，这也是鸵鸟蛋。这也是个鸵鸟蛋。对，这个我看了还绑了很多，拉了很多线。对，拉了很多线。一个什么意思？这个没有什么特别的意思，只是说它的一个线圈的这个一种，也是一种这个美感嘛。嗯。那它因为蛋呢，它本身有弧度。对，然后呢，你刻完以后呢，这个线呢，在里面一绑呢，它就是一个立体的一个网，然后网上如果点上灯呢，你放在一个灯上面呢，它就很漂亮啊哈，它就散射出来的那种很漂亮的这个。对对对对对，是的，是的。还有这个呢，这个蛋呢，这个是有颜色的蛋呢？对，不是有上的颜色，这是上的颜色。哦，上的颜色。这上的颜色，上的颜色呢？这是2014年做的。嗯哼。后面有它的这个，有这个年份刻在这里。哦，2014。蛋中蛋。然后呢，这个蛋中蛋，这里面两个小的呢是这个鹦鹉蛋。嗯哼。对，我这里呢，现在最小的就是鹦鹉蛋。我怎么可以拿着让我们的我从这拿着？你可以这样啊。好的，你放着，我来提着它。对，我可以这样提着它，提着，然后给大家展示一下里面的蛋中蛋。不然您能不能看得见里面还有两个鹦鹉蛋？两个字，对，两个字，这个、上面还有吉祥。对，啊，吉祥，是的，嗯。确实呢，这个蛋雕的这个，从你的开始想要做学习到这个技术完全掌握，大概经历了多长时间？这个是有不同的阶段啊。刚刚开始呢，因为工具，那工具呢最开始是用这个刀，嗯哼，那用刀呢，你慢慢挖，慢慢挖，慢慢挖呢，这个时候呢，就是说磨练你这种耐心啊。对。有时候你这一刀你可能稍微重一点那就坏了。嗯，然后我曾经刻过一个蛋呢，就是把那个外面的蛋壳给它刻掉，那里面的膜留着还不能坏喽。然后那个里面的内膜呀要留着，所以呢这个东西呢，就是你晚上的时候你一坐可能两三个小时你就这样花进去，然后呢当你做这些事情的时候，嗯哼，你什么烦恼也没有，你啥也不想，你完全是静下来的。哎，你必须要专注在一件事情上。嗯哼嗯哼。所以呢，这个东西呢，就是你人呢自己培养一点自己的爱好兴趣，实际上是很有好处的。嗯嗯，对，它能够让你脱离这个现实社会，然后呢，到你自己的世界里去遨游，所以呢，你会觉得很快乐。你对，人呢，他就说你什么时候也不想了。是，但是呢，这个时候呢，我曾经总结过，我现在忘记了那个内容哈。嗯，总结过说这个，八不克，八种状态下不能够去做这种事情。就是说，当你去做的时候，不要勉强。你比如说，哎呀，我刻完快完了，说哎呀，我再坚持一下，我手有点麻了，我再坚持一下，不适可而止。做事情适可而止，然后呢，你如果这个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你不要去刻。对，那冬天你太冷的时候，手有一点僵硬的时候，你不要去刻。然后夏天呢，你如果觉得很烦躁，天上手上那个黏唧唧的这个，对，手上有很多汗也不行。对，就不方便。你反正就是说你自己觉得你舒服的时候去做啊。你舒服的时候，今天想做的时候去做。嗯。现在我做这个蛋呢，有一阵子一阵一阵的，有一阵子会一下子一天做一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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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呢连着，所以 Facebook 上面呢，我就发在那个 Facebook 上面呢，就很多。好。那有最近这一段子呢，就是基本上没怎么刻。啊，没怎么刻了。没怎么刻。那没怎么刻，主要是什么呢？主要是想不到。有时候做事情是什么？就是说，
我以前做过的这个东西，对，我就不想再做了啊，要有创新。哎，然后呢，我要有新的想法。那个时候呢，人很好玩，他会憋着你，嗯，让你非做不可。啊哈啊哈，然后呢，那你那个时候呢，自己去做的时候呢，你就一种激情，嗯，你不会觉得累，嗯，然后呢，你很容易就能够进入，对，那种状态，对，然后呢，这个东西去做，有时候呢，就是说，你可能有的人去做运动啊，对，有的人去这个写书啊，对对对，或者干嘛，他可能都会有那种意境，对，你要能够进入那种状态，抓住那种状态，对。然后呢，你就可以去创作。然后呢，是的，创作的时候有一阵子是这样的，我这个还没做完呢，那个 idea 那个想法就出来了。然后呢，有时候去旅游的时候，你放掉它，这些东西放掉它，对。然后你去玩，去哪里去看看的时候，有时候哦，这里就冒出一个想法。然后呢，你回家你就会在纸上勾一勾，弄一弄，然后呢带回来的时候就可以就刻一个。对，这个东西大概。创作可能有共通性，画画可能也是这样，就是你这也是艺术创作嘛，写书也是这样，大概都会有。对，这个感觉像一个，我怎么感觉像一个，我像拿了一个橄榄球似的，你看，像橄榄球。哎，这个是这个里面拉的这些线的，穿了各种线的，你看，哎，对，是的。哎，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呢会再拍一些那个薛哲老师的其他一些作品哈，嗯，这里呢就非常的感谢薛哲老师给我们介绍了。哎，如果有人想学这个东西，你教吗？你的收徒吗？收徒是这样，就是说刚刚开始我这个在当地的一些媒体上面，原来呢有报纸啊登照片啊，然后呢电视台啊采访啊，然后呢就有很多人要学。对啊，然后我就给他们一个忠告，我说什么呢？你想学，先来看一看，你先来看一看，先感受一下，然后你决定学不学。最后呢，他们来看完以后呢，他们就都不学，一个都不学，一个都不学。那这个东西，因为我是没有老师的，也是自学的，哎，自学的，嗯，所以呢，这些东西呢，看机缘。看缘分。Okay. 如果说有人要想学，嗯，那我也愿意教。那这种手艺呢，可能在我能够看得见的时候传承下去。嗯嗯，那也可能在我有生之年没有人跟我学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嗯，我把作品呢都放在那里了，对，对吧？我的照片呢都在网络上了。那肯定在某个时刻会出现一个人，他看了我的作品以后呢，他自己要去做，对，那他自己就能做。好的，所以这个东西不着急。好，嗯，非常谢谢薛哲老师，谢谢您，嗯，谢谢，啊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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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，对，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麻烦您点赞订阅和转发，好，谢谢。